各位评审好，我们是土木与建筑群的创意组，我们的专题名称为转角遇到爱。多起新闻报道显示，台湾车祸发生率最高的地方为路口，许多家庭因此支离破碎，我们想要改变。根据问卷我们知道，虽然很多人会注意到反光镜，但车祸呢很常发生，若额外装设警示灯，人们也觉得会有帮助。根据加拿大的研究，红色灯光较能吸引人的注意，刚好也与我们的问卷答案相符。至于感测器架设在路口几公尺处，问卷显示为40公尺。再来，我们以公式来推导，这是我们模型的图，感应器到路口的距离设为 D， 再假设车速为时速30公里 ，S 等于时间，再由距离等于速度乘以时间的公式推导，当距离等于10公尺时为1.2秒，20公尺为2.4秒，40公尺为4.8秒。根据研究的显示，当车速为30公里时，驾驶人的反应时间约需4秒，所以我们决定采用40公尺为架设感应器的地方。这是我们装设在模型上的感测器，这段距离是刚刚算出来的40公尺。这是我们模拟出来的凸面镜，我们在四周加上了 LED 灯。当车子一经过感测器，这边 LED 的灯就会亮。灯一亮，大路口的车就能看到。经过感测器后，能有 4.8 秒的缓冲时间才会到达路口。接下来我们要模拟完整的行车状况。这是模型的草稿图，我们用木板来模拟转角的样子，并装设感测器。而我们 LED 灯条的原本颜色为黄色，但由于研究结果显示红色较能吸引人们的注意，所以我们用玻璃纸将 LED 灯条包住，并装设在反光镜上。这是装设前与装设后的差别。希望能经过我们的专题，能真正降低转角处车祸发生的几率。谢谢大家。